好，赶快来关心天气了。受到梅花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看到，还是有不少的这个水汽移入的。因此呢，在这个中部以北地区呢，今天的上午都还是感受到会有明显的雨势。好，另外呢，我们还要来关心的就是目前在西太平洋上面呢，这个海面上啊，真的是非常的热闹。除了梅花台风之外，还有昨天生成的青苔莫泊。另外，这个热带性低气压呢，也很有可能在今天就会增强成为台风啊。不过呢，它的路径呢，目前还有很大的变数，我们也会持续的为大家来关注的。好，持续受到梅花台风的影响，我们可以看到今天呢，在这个北台湾地区，尤其是山区的部分，还是要防范会有雨势。那么气象局呢，也持续针对了9个县市呢，发布了这个豪雨特报啊。所以提醒大家呢，在今天午后之前啊，要外出的话，还是要记得携带雨具。接近到傍晚之后呢，各地的降雨才会趋缓下来喽。接下来去关心各地详细的温度预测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来看到，在基隆、台北跟新北市都会有明显的降雨，高温28度。在桃园今天还是会有降雨的机会，新竹、苗栗是多云，高温29度。好，在台中、彰化跟南投都要留意今天的云量是稍微比较多一点点的，高温31度。云林、嘉义跟台南今天同样是多云的天气，高温31度。至于高屏地区，今天雨量也比较多一些，高温33度。往东部走，在宜兰要防范会有比较大的雨势啊，花莲呢也是会有短暂降雨，台东的高温32度。至于在马祖，今天会有降雨，金门跟澎湖天气状况相对稳定，金门的高温35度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